腾讯体育讯，北京时间8月12日，第8届姚基金慈善赛今日开打，中国明星队114比97大胜美国新锐队。公牛球员老李马尔卡宁代表新锐队先发出场，他在场上无数次完成扣篮表演，完全展示了自己的能力，砍下全场最高的27分，成为最闪耀的明星。芬兰小将上赛季在公牛队打出了名堂，场均可以贡献15.2分和7.5个篮板。本场他把扣篮表演带入了比赛，让比赛完全成为了自己的扣篮集锦。马尔卡宁像是承接了本场比赛的扣篮任务，开场他便完成空接扣篮得分，接着下快攻再次一记暴扣，随后反击快攻又是一记大风车扣篮，这记扣篮点燃了全场，首节他完全扣疯了，搭节拿下9分。不光是扣篮，他还展示出不俗的控球技术。在 NBA 赛场，大个子球员很难有长时间外线控球的机会，本场比赛给了他发挥的空间，他承担起球队的控球任务，多次作为控球人运球过半场。次节他3分线外运球，面对防守他的胡金秋完成穿单过人，接着直杀篮下暴扣得分，这球再次点燃了全场。谁也没有想到这个7尺长人有着如此出色的运球天赋。马尔卡宁在传球方面也做得不错，首节队友为他送出空接，由于球传得过高，眼看空接无望，他马上点了一下球传给小佩顿，助攻小佩顿轻松打进。之后马尔卡宁多次为队友送出助攻，随手一抛便能让队友完成空中接力。芬兰小将还展示了自己的远投绝技，首节最后8秒，在中圈附近，距离3分线5米开外，马尔卡宁试图尝试超远3分，全场球迷看了出来，一起为他鼓劲，这更坚定了芬兰小将的信心。他手起刀落，超远3分准确命中，不光自己表现，他还喜欢成全队友，进攻中看到队友的位置更好，他没有出手，为队友送出一次3分助攻。末节看塔图姆燃起了攻击欲望，他便频频为其挡拆，还送出空接，可惜塔图姆未能扣进。马尔卡宁在比赛中还展示了自己狠皮的一面，在第3节小球员的对抗中，他自己将自己换上场，并马上送出一记大帽，裁判还没有反应过来，他又笑呵呵的下场了。次节他在快攻中又是一记暴扣，不过他先是左手抓狂，然后扣进，如果是正式比赛将被判罚违规。末节他接了左后场长传暴扣得分，之后他捡起球又再次投篮，全场都被他逗乐了，相信这次中国行他一定会圈粉无数。李春 CN 也则声明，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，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。